哇哦！哇哦！哇！妈呀，这什么啊？怪物吗？是有生命的吗？应该是顶你们，我傻眼。傻眼了。太极里很多的奇思异想的这些道具，在剧本里就已经有了。所以我们呢就非常专教那个连打，比如说1832年那段时间，最有趣应该是达文西的那段时间，他想了非常多很奇怪的东西。前后有75天。 每天有50多个技术工人，全是技术工人开工。因为这个东西计算出来差不多有40-50吨重。那怎么去启动这个怪物？我们用了一个1400匹马力的推动机，很大的推动机。我觉得它是亚洲最大的移动道具。我一直拍照，一直拍照，因为它真的是1比1的比例去做，然后我跟 Claire 是真的可以在里面操作的。对，我现在就是在 Troy No.1的机器里面，到每一步你走的路，每一个那个 staircase 的那个 pillar 也有它的 detail。它里面的种种的运作啊，怎么喷蒸汽啊，那个灯什么时候亮啊，它怎么动啊，我选择不用特效去做，因为我觉得实拍是比较有真实感的。 所以后来做完出来的，你发觉好多镜头都好自然，演员跟他的互动啊，都是真的互动。就当你看到一个实体的东西这么的巨大在你面前，然后那些质感这么讲究，你人会突然变得渺小。我现在想说，上集特洛伊都搞出来了，那下集你要有什么东西才能够对抗？下集有一个叫天位翼，天位翼就更厉害了。 其实天威翼就是现在的飞机了，只是在那时候大家不知道这是个什么东西。它应该有参考达芬奇的设计手画的，那人坐在里边可以发炮，可以扔炸弹，可以去低飞，可以救人这样。天外来客，克鲁伯大炮，我要把你炸，所以要这么厉害的大炮。 我们所有底盘轮子是用钢材给观众看到这是一个了不起的一个制作了。这种整体的气氛感染下，首先你进来现场，你看到一个庞然大物特洛伊在那，你就知道这个片子不是一个正常的电影。可以把一些很强烈的那个文化符号的东西跟中国的拼在一起，它的撞击出非常大的火花。